南唐李后主这首流传千古的《虞美人》，分明是在唱中国。每一个中国人都能从这如诉如泣的歌声中，发现自己心底那深深的感伤和无奈。伴随着2500年的大沉沦，是2500年的大寻觅。一次又一次，中国知识分子的文化寻觅和文化自救，变成了文化痉挛和文化嚎哭。孔子倾注毕生心力宣扬敬天爱人的忠恕之道，到头来竟被扭曲成了专制主义的装潢粉饰。孟子说，大沉沦是人们背弃了天然本性。荀子却说，大沉沦正是人们天然本性合乎逻辑的发展。韩非子相信，孔孟那一套都是虚幻不实的玩意儿，唯有严刑酷法、权威实力才是硬邦邦的人间正道。历史竟然如此无情和不幸，真正把持了神州命脉的不是儒家，而是法家和兵家。2500年来，哪一朝天下不是靠刀枪剑戟杀出来，用专政淫威来维系，以仁义道德做粉饰呢？中国的政权建立并不是根据儒家来建立的，这是实际上在斗争中成功的，确实是根据这个法家来的，是不错的。法家根本不问基本原理的问题，只说你告诉我你要怎么样一个统治，我就告诉你我有什么方法让你达到那个统治。那个统治就是一个皇帝在上面能抓住权，但是另外一方面呢，建立一个官僚系统，一层一层的负责，只讲一个目的，这个目的就是达到统治，稳定的统治。在天道远人道近的中国，人道终于成了兵道，成了霸道。以人为本的自省自救终于成了以兵为本的自残自虐。汉儒董仲舒也看出人若不敬天便无可救药，于是以天人感应之说吓唬君王，挽救人心，终究不成气候。三国攻伐、八王之乱、五胡十六国、魏晋南北朝，300年腥风血雨中，佛教似乎带来了一线新希望，连皇帝们也纷纷皈依佛门。然而一代又一代出家人的巨大虔诚并没有改变这个泱泱大国苦难多减的历史命运。朱熹来了，他要用天理抑制人欲，却不晓得天理究竟在哪里，只是转着圈说人心就是天理，天理就是人心。于是这莫须有的天理在赤裸裸的人欲面前，正像孕育了他的宋王朝在野蛮的契丹面前一样软弱无力，一败涂地。明朝出了个王阳明，
他说，人们只要像猫逮老鼠一样，不放过任何一闪而过的私欲，就可以心底无私，天理纯全。他做知县时，真的率众操练起猫逮老鼠的内心功法，眼看全无功效，贼民四起，这位夫子立即率众操练起兵法，赤膊上阵，立下战功，当上了南京兵部尚书。30多年前，毛泽东发动文化大革命，叫人们狠斗私自一闪念，重演了王阳明这套把戏，到头来也是一场辛辣无情的讽刺。为什么人本主义学说不但不能成为拯救的福音，反而成了专制主义的工具呢？为什么2500年的主旋律不是和平宽容、长治久安，而是你死我活、翻来覆去呢？公元前100年，伟大的史学家、身为汉朝太史令的司马迁，正在撰写那部千古不朽的《史记》。突然间，汉武帝下令处死他，原因是他对迫不得已投降匈奴的大将军李陵表示了同情。为了保住性命，完成《史记》，司马迁接受了人类最屈辱的宫刑，切除生殖器。他忍着巨大的痛苦，血呀血，血得惊天动地，笔走风云。可当他写到眼前的汉武帝时，再也写不下去了。也许他害怕了，也许他陷入了困惑。2000多年后，西方最著名的汉学家、哈佛大学教授费正清，也对这件事情大惑不解。他说，司马迁学识渊博，通古晓今，为什么从未考察过皇帝大权合法性的根据在哪里？他随意阉割臣民的权利是谁认可的？为什么皇帝可以做出冲动、自发的、无理性的、不可预测的行为，臣民却没有任何一个可以投诉的法庭？这位研究了一辈子中国的西洋人，临终前终于看出了门道。离世前2天，他亲手将一部书稿《中国历史新论》送到了哈佛大学出版社。那上面写着，中国的天子实在就等于我们所说的人间的上帝，他的所作所为正像当今保险业者所说的不可抗力，天灾及上帝的作为。相信永生的西方人敬畏上帝，只关注今生的中国人却是唯恐触怒皇帝，他们的上帝就坐在京城中央的宝座上。哦，中国人，你惨就惨在那坐在京城中央宝座上的不是上帝，而是一个跟你一模一样、与生俱来带着深刻罪性和有限性的凡人。